八卦山，汤圆。中华古早叫半山，东边一粒八卦山。山顶树木齐零零，一仙大佛坐天庭。每年飞过南无英，不幸一万死九千。古早时老国兴日头兵，清朝时林松门西极端，陈州泉地万星，夜火炮上山头来翻清。日本人派新兵阿爸严无情，红客胡阿仙翻日走做情。煎熬多情难被翻面，招来等下甘蔗咸的瓦冰。细汉时，阮上爱当佛祖前下愿七号干米冰。八卦山是一粒圣山，啊，伊不但是过去是旅游胜地，啊嘛是建古建场。伫清朝时代，咱知影林爽文、陈州前、戴潮春甲施九段，伊拢曾经反清嘛，另外伊抗日活动，就是一种历史记忆哈。啊，所以阮彰化人啊，就真对这山有一点尊敬的感觉。我尾也想讲，我若要做导览的时候，我来啊写首诗较紧，将彰化历史啊、人文文化写来底。啊，一般人嘛，讲过八卦山是看到大佛的，啊，伊唔知影讲八卦山顶有真侪设计，就是讲要让你去回忆我们的历史跟文化。哦，这是啊，阮大彰化人对八卦山比较特殊的一种情感。文学地景，看见彰化八卦山之美。